卷儿，圣诞快乐！你搞小动作陷害我，就是土木工程师的大爱，我就是无耻。至少我不会像你一样做这种事情。林飞卷，我问你，是不是你和李姐串通起来，在周总？ 说一遍，说一遍！我一直都是这样。你又不是才知道，所以你每天都说软软才是你真正的朋友，你从来都没有把我当过你的朋友，所以你才天天骗我。你明明有后台，你为什么瞒着我？你别以为我看不出来，你的后台就是周总，你永远都是最好的。 最受欢迎的，所有人都向着你。软软向着你，小北向着你，许开阳向着你，张开也向着你。我算什么呀？我不要脸，你满意了吧？算了，就是因为你这样，你才没有一个真心朋友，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珍惜。 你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朋友。哎，薇薇，哎，我准备了很多精彩的节目，还没有表演呢。哎，就我最大师，刀锋舔脚趾。娟儿，这大晚上的，天那么冷，他一个人，你让他去哪儿啊？你还不追他？走！你也跟他一起走，我的钱都不需要你们这些虚伪的朋友。还有，今天不是什么 Christmas， 是 Christmas Eve， 笨蛋！娟儿，哎。